这琥珀是大太太的人，我已经想法子把她支走了。不知者无罪，希望大太太不会太为难她吧。走吧。不好了，小姐，大太太那边让您去一趟，说是茂国公府的王夫人来了，要找您说说话。怎么突然这个时候来了？我们都快到时辰了。不如这样吧，我跟冬青先去慈安寺等林公子派来的人，这样你一会儿脱身的时候也容易一些。也只能这样了。那你们小心啊。放心吧，我们就在慈安寺等你。来，我们先走了。走。姨娘，您慢点走。姨娘，您还好吗？我还好，就是这儿吧。这林公子的马车应该快到了吧？哎呦，应该快来了。哎，怎么了？我的香囊呢？我的香囊怎么不见了？是不是在行李里呢？不会啊，我今儿早上明明带在身上的，这肯定是丢在路上了。不行，这是十一刚刚给我绣好的香囊，我得回去找找。那我去找吧。别，你在这儿等着，我去就回。那您可得快点回来。好。冬青，小姐，我娘呢？姨娘说她的香囊掉在路上了，便回去找了。你来的时候没有看见她吗？啊，没有啊。走，我们去找她。